在这个当中，我们要讨论的是，我有各个的棒球场，总共呢场次有四次，那我要算它的所谓的胜率的比例啊，胜率的比例。那这个时候呢，牵扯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什么事情呢？第一个，我不要论什么正负那个数字，我只要论次数，不论值啊，它的值啊，以次数来判断它的胜负率。啊，那这算简单啊，等于 count if 刮胡 V3 到 V6 啊，里面大于零的次数有几次，除以我的列数啊，列数有几个，四列嘛 ，loss V3 到 V6 有四列，所以等于干嘛？算出来有三次，三除以四等于0.75，就75%啊，这样子次数啊来算的，来算的。那这里面会有一个问题啊，什么问题？这个实际上它的问题是比较特别，就是说，那我讲我明天又来一个第五次嘞，第五次以后呢，我可能是-50，它不会记录啊，那怎么办？所以这个东西哈，它的公式已经变成有点写死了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写死了啊，写死了。所以最好的方法是什么？最好方法就是说，这个干脆改成一个什么？改成一个范围啊，譬如说我今天给它改成的一个是，我把这个范围干嘛？先把它框起来啊，你看啊，注意到这个地方，我把框起来后呢，我就直接选什么资料里面的啊，等一下啊，公式里面的定义名称啊，我把名称定义成天母，有没有？确定。那要懒惰一点就干什么？很简单，把这个连这个。名称都整个框起来，然后选从选取范围建立啊，建立什么顶端列当我的名称，然后这时候公式就可以改了哈、啊，改成什么？这个就以后就不要改成什么 B3 到 B6 了，改成公式里面用于公式里面的，我这是天母的，我就选天母，有没有啊？后面这个一样改成天母啊，打勾，然后这个呢我就给它改成。台中啊，不，这应该是新竹啊，不好意思，新竹的啊，新竹的，然后后面呢，我一样改成新竹啊，然后再来就是高雄，啊3到16，台中，桃园，然后再来，最后面是我们的宜兰啊。哦，这样好了以后嘞。下面我只要随便打了一个数字哈，随便打一个50，啊120，有没有啊？或-60，-70，它会自动帮你去算什么？你的最后结果，啊，算你的最后结果有没有啊？算最后结果，然后这时候就算出来啊，你的最后结果多少？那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有原因的哈。那下一次就更简单，打第六回的时候嘞，是不是要包含这里？包含这以后我就干嘛？直接再来一次。框起来，从选取范围建立，一样选顶端列，我就不用去改公式了哈，我就按4把全部都取代掉，只要取代完，它就会重复算，啊，重复算，那我只需要干什么？很简单，我打它的什么公式就好了啊，60啊，-50啊，-100，有没有正的40啊，或者正的3啊，20。打了，他自己算的哈，所以这边要特别注意到哈，建议你用范围名称做比较好，而不是用啊范围啊，那这样每次改范围会很累哈。用范围名称做以后，我只是要把它重新设定范围名称就好了。